给越南丈母娘买的咱们中国的洗衣机，今天终于拿回来了哈，是咱们三姨子给她带回来的。大家好，我是小聪啊，旁边是小聪的老婆秋秋，她是越南人。大家好，我是舅舅，我是四川巴中人。弟弟，你知道我们去干嘛吗？教骑两个车，你不知道啊？走吧，我们去这个，拿洗衣机啊，给家里买了个洗衣机。真的哇！to như này này， 哇！你好饿哎。我们弟弟骑这个拿洗衣机，我们两个骑这个摩托车接三姐啊。走。老板跟小宋打招呼啊。哇，我的三姐今天回来了，三姐啊，三姐拿洗衣回来哦，这个桶。姐姐在后面啊，这是大包车帮我们拿回去啊。重吗？不重，不重啊。哦，姐姐你累吗？累。阿玉，你回家开心不？很开心，但是坐车太累了。晕车不？晕车吗？晕一点点。哦。姐姐越来越好看了啊。对。好看的安豆。好看安豆。安豆。哇，这个是这么大。这个写什么？姐姐，这个25一个。姐姐，来，我们要抬上摩托车。抬上摩托车回去。OK。哎呀，姐姐厉害呀！先我们拉回去啊。姐姐每次回来好像很开心啊。对。不会掉可以，弟弟弄可以，很近的。我们买这个，对面一起看啊，可以的。等我们一起回去吧。哦，对，我们一起回去。现在我们回去哦。那个你拿。我们4个人坐一个车。我们现在回去给妈妈一个信息啊。一起就很专业哦。没事，我技术好得很。你是不是飘了？你是飘了。爸爸妈妈肯定很开心啊。开心就好。现在我们已经到家了。哇，我们已经的洗洗拿到家了。现在给妈妈一个的惊喜。苗儿，姐姐。姐姐是回去了，姐姐。姐这么开心，什么这么开心？mẹ biết cái này đi không? Mẹ giặt đây. Mà sửa mà 看一下。对，我来脱看一下。对，妈妈看。哇。我没在啦。我说的洗下。真的。哦，小孩会喜欢啊。mở ra xem nào. 什么都有啊。đẹp lắm. 我妈说很好看，太好看了。Cảm ơn Sung nhiều. 真的感谢小宋啊。Không nghĩ là Sung tốt với nhà mình như này. 妈妈说小宋太好了，小宋对这家太好了。就是来这里很辛苦了。Cảm ơn Sung, mẹ cảm động lắm. 妈妈好开心啊，小宋。Ra mama. 我妈妈说过来。Con bỏ ra thỏ. Sung. 对，明天让爸爸装起吧。对。明天让爸爸。爸爸说你辛苦了。就跟妈妈说这个有点小，但是将就用一下吧。这个cái này hơi bé tại vì lúc mua không biết nên là lúc mấy lần đổi sau。3、4个人洗个我们夏天的衣服没问题的。姐姐。没关系。夏天衣服没问题的。以后有钱了买大给我。有钱买大。姐姐现在想要这个。很感动。妈说妈妈很感动啊。不感动，妈妈不感动。小宋vất vả rồi。小宋辛苦了。空，明天让爸爸找个人把它装起来。对，rồi mai bảo bố tìm người để lắp cái này vào trong kia。妈说晚上打电话给老板说来是放这个啊。对。好，咱们中国的中国牌子，一样的好吗？一样的也是全自动的啊。洗衣机拿回来了哈，妈妈看到很开心啊。视频就记录在这里，感谢各位欧姐的观看，帮咱们点点赞，点点关注，拜拜。拜拜。